好，那我们欢迎元熙哥哥带来这首歌好听的歌。元熙哥哥，我们元熙哥哥激动到整个麦克风都掉了，太卖力了，好听呢，太夸张了。而且哥哥你拉我，还会闪电呢，后面一直在闪电，怎么那么好啊？元熙哥哥，你口罩有没有拿下来？我来不及了。看让大家看一下，元帅，国高山，你自我介绍一下好了，是吧？不要，你讲一下话。你站在那和我是一样高哎。你站下去一点吧。然后反正元熙弟弟。嗨，变妹妹了。对啊，元熙妹妹。哎，我是元熙妹妹叫。
好，我们元熙哥哥是我们乐团的副团长，他们表现很棒。我们这次比赛基本上是由元熙哥哥帮我们带的，侯老师只是出来晃一晃，吃完晚餐就出来晃一晃，其他都是由他负责。他其实很优秀哈，他们有机会要跟元熙哥哥再让你出来指挥一下，好不好？明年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给元熙哥哥掌声鼓励一下哈，好鼓励哦。